最后一根香被燃尽，神不再被信仰，神立誓为众神归祭，千万年修筑的神庭倾塌，复神时代终将来临，轮回之门开启，神明四散人间。林蝶，或许在这天宫只剩下你能听我说话了。生离死别，六道轮回，我曾以为只有凡人会苦恼，原来神仙也难逃命运。不是梦哟，不管你信或不信，神明就在你的身边。小心，天师大人！小神仙，这就是你费尽神力寻找的天师大人吗？对付你，剩下的神力就够了。天宝律令，燃！让你再得意一阵吧，不过是毫无意义的坚持罢了。究竟是不是毫无意义？接下来你一定会知道的。演技这里切换至演技这里，天连冲完毕，开始完成境界吧。神使境界解锁，演技这里打开，将神术装备至对应的神使，神使学会了新的技能，释放魂火，觉醒神术。开启宝箱，看看获得了什么好东西。神术材业可以提升神术等级，大幅提升神使战力，点击这里天提升神术等级，获得大量属性加成。别来的，随着战斗时间推进，可持续积攒魂火。我已积累完毕，释放指甲觉醒技能。战斗前先提升，演技选择云中子。演技这里切换，演技这里填充完毕，开始完成境界吧。点击这里可以直接跳转至信息。神使只能穿戴，为云中子穿，云中子并肩作战，抓捕咒怨吧。云中子拥有优秀的输出能力，释放觉醒造成巨额伤害。三二一，茄子！Thank you.
慎重打击。完成境界任务，身体的境界入点击前往按钮，解封宝箱，获取神树残叶。完成任务能提升境界进度。胡说！快来招募到更多的绅士吧！提升地藏王，点击选择地藏王，点击这里切换，点击这里填充完毕，开始完成境界吧。点击这里可以直接跳转至信息界面。神使只能穿戴与自身，招募到强力神使地藏王，快与他并肩作战吧。是需要我引路吗？我们正高歌吗？哦，你说这个阿瑞斯送我的。提升神术等级，点击选择地藏王，升级神术等级，增强神使战力。神树残叶不足，点击前神树塔可以获取神塔立于苍穹之上，无界无边，有神明镇守。真没想到入口竟在这里，我闻到了一股，这里说不定挑战神树塔守卫，获取神树残叶吧。将紫霞移动到前排，吸引敌方火力，立即开始作战吧。来，你也拿一张。三二一，茄子，让我听听死亡的威力，甜蜜的血腥味。我最是获得神树残叶。快去给地藏王升级，升级神术等级，增返回作战界面，试试威力吧。让我听听死亡的威力。前方有很强，达成关卡解锁，境界任务完成，快来领取。获得高阶神术，给神点击选择地藏王，选择更高阶的神术，穿戴高阶神术可提升等级上限。继续挑战神树塔吧。将地藏王移动到下方，优先攻击敌方射手单位。正中靶心，下一支箭会带走你的呼吸。安息吧，好好享受灵魂的拥抱。让我听听
了。